咋的？我那待一会儿也不中，非得现在就让我送回家，那我就回家。你回来干啥呀？我咋还不能回来呢？你大爷来了，在正午家唠嗑呢，要跟我们合伙种瓜，我们不算的。你那腿呀，一会儿就得露馅儿，我告诉你那。我大爷还能来咋的？那又不来的，谁出的招啊？忽悠坑人呢？我大哥出的。这早晚也得露馅儿啊！你这玩意儿，那可不是的，这真坑大爷。你赶紧走吧，回家躲着去。那躲啥？躲过初一，躲过15。你大爷那可不像一般人，可要挑理了，那可知道的。回去啥呀？不得吃饭吗？就像你二大爷说的，能躲过初一，也躲不过15啊！你再说我大爷挑理，你这也应该的，太气人！回去没出这招子。哎呀，你看你大爷来了，你俩可别整没用的了。真来了，大哥可咋整啊？哎呀，来了大爷啊！啊，这咋还能下地了？那腿没事了？腿咋的？腿本来也没事啊。没事，你昨天那搁楼上你缠绷带，谁缠绷带呀？没眼眼看我都亲眼见的，有没那事儿的玩意儿，大爷没那事儿你是记错了，记我还能记错？有那个事儿吗？没有。就是没这个事儿。这个别听他俩忽悠你了，他俩谁都糊弄我，你说啊？他俩好10块钱买黄瓜子粉，这不坑人吗？他俩一定不让你收破烂的。不让我收破烂，你就直接说大，你别收破烂得了，何必这么糊弄我？吓得我一宿没睡觉。真给大爷整生气了，大爷对不起啊！你这黄嘴花多少钱买的？我把钱给你啊。不要了，拉倒吧，这现磨的，费老事了。费事我也白费事了，也用不上，赶紧把大爷烟点着红红。还红红呢。你这个带我也都不带来的了，小的糊弄我，老的也是那个味儿，有我啥事儿呢？还没你啥事儿。我都牵来上了。挣点西瓜，我说我是投点资，入点股，说啥也不一样，钱都可你一人挣吧。人都定好的玩意儿，随便往里加还能。大爷，你还得来，我不没忽悠你们。你也是那个味儿啊！给我又拐在里头了，你说这玩意本儿。来就有你那份儿嘛。你大爷今儿是不带消气儿的了，赶早买点菜让安排安排的吧。那没啥呀，不用我也不喝也不吃，搁这喝点大爷。喝啥呀？不喝喝点吧，要不喝告谁给你送回去？咋的？我那待一会儿也不中，非得现在就让我送回家，那我就回家手你送。抽个烟吧，抽个烟，把烟抽出你的烟呢？大爷，你慢点的，我送你去，着啥急呀？别生气了。这个我们吧，虽然说出发点是好的，但是方法完全不对，错的。那你那腿真没事了？没事就骗你的。我没跟你生气，跟他生气呢。种西瓜不带我，我给你研究啊。研究吧，你给我研究研究，我要我咋整？大爷，你放心，我俩给你研究。啊，你这小雨帮你研究大爷。那就看你俩去了。大爷，我送你，走。